游客在奈良可以跟鹿互动，请问如果鹿对你点头是什么意思？谢谢你给我米饼吃。我之前常看那样的影片，那后来就发觉一件事，其实那些鹿是拜托你赶快把食物给我好不好？不是跟你说谢谢。Just give me the 鲜贝快一点。你被准备被冲啊你！那我顶你嘛。TVBS 欢乐台42频道，周一到周五晚间8点，拜托 ATM。